好，我们接下来要去做地理分析。我们先来观看一下哦，在这个地方，如果我想要去做那个地区，那你在这个地方是不是有国家？这是属于地理资讯，或者是说我要知道我各个城市，这边不是有城市吗？好，所以我是不是勾选城市？那这边是不是有很多种地图？至少这边有区域图、全球地图，这边还有比较特殊的地图，但是要考验我们的网络品质，所以我点它，然后这边请勾选城市，它会直接透过一个外部的工具 ESRI， 然后接下来我再勾选这个销售额，我就可以看到我的所有的城市。我先打开到一定的程度，还不如开这一个，点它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有放大，再放大。好，因为哦，我们现在用的是地区比较不好，或者是那个城市比较不好。举例来说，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北区，对不对？台中有北区，好像台南也有一个北区，日本也有一个叫北区，那你所指的到底是哪一个北区？所以最好地理分析用经纬度。我只是提供给你们参考，因为中文有很多那个地区名称会重复，但是经纬度不会，经纬度是不会的。然后接下来这里面是不是有大大小小，所以我们也该了解一下这个是什么意思了。首先第一个有看到位置哦，位置一定就是地区，或者是你放经纬度，或者是国家名称，好，那个省县市之类的。接下来呢，这边是不是有纬度啊、经度啊？因为这边我们没有，所以我们就不能放。但是有纬度跟经度画出来的地理分析是最清楚的。再接下来，我们来去观看一下这边是不是有尺寸？有尺寸，这意思是什么呢？这意思是指说，假如我现在哦，我销售额越高。销售越高，圈圈越大。好了，请问一下，你看到这张图，你看到什么事情？有没有看到好像那个大圈圈哦，或者圈圈密集度，沿海地区跟什么内陆啊，其实好像是散步型的，可以吗？请问如果你今天你开超市，你都集中在三丈好，还是散步在全台湾各地比较好，还是在全部都集中在都市中心？全部吧，就散布到各个地方。或者是说，假设你今天主题，我就只要针对这几个重要城市，看你的一个公司的目标策略，可以了解哦。好，那因为我假设我要做的是全国超市，那这样散布是比较好的。再来，请问大的圈圈集中，这边其实它都不是这个地方了。请问一下，大的圈圈有看到吗？这个最大，上海有看到哦，最大。这边有一个不低的西安啊，好，然后这边这是什么？广州这边这大圈圈，青岛，好，可以了解哦。好，那我这样子刚念的几个城市，我会觉得，哎，好像沿海的大圈圈比较多，内陆的大圈圈比较小，比较少，有看到哦？你今天画出来这个图，你要会分析哦。你不能说啊，这张图跟直调图、横调图不太一样，然后不太了解它的分析意义，因为这边叫做地理分析，光地理分析我们就可以写一个专章了。好，亲们，就是我点回去这个返回报表，我只是做了什么事情，就是那个选这一个。然后有同学问说，诶，老师，为什么我的就是视觉效果没有地图？我就跟你讲，因为可能有更新的功能你没有更新，因为它要是一年前装的话，可能就没有这项功能了。好，提供给你参考一下。然后
接下来第二个选城市，第三个选销售，就画好这张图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点它？这个地图会直接跟着改哦，这地图那个圈圈大小会跟着改，这样大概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就是照样可以去做这个地理分析，地理分析。不过比较可惜的，它不会直接联动到呈现适当的大小。好，来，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画地图，去做地理分析。那如果网络不好的话，这一段我们就必须要跳过了，因为这一定要用网络。好，所以会画图嘛，画图就先暂时介绍到这个地方了。好，那我就要教第二个地图好了。来，画面借我用一下，因为我上次来好像是半年前，对，半年前。来，画面借我用一下。那我们好，我们画另外一张图好了，在这个地方点一下，我们选这张图，这张图，这是标准的地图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点城市跟什么跟销售额，可以吗？那这张图我就暂时先移除掉，你看这不是也是刚刚我点到最大化，可以吗？返回报表，然后点它，这边要花一点时间等哦。可以发现这个圈圈好大，上海，点它。好，提供给你们参考一下，用最标准的地图来去做地理分析。